調景嶺，呢個係觀塘線嘅尾站，多謝乘搭港鐵。觀塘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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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乘客可以轉乘觀塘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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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觀塘線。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觀塘 Line 調景嶺，調景嶺，乘客可以轉乘將軍澳線、黃寶林、華康城、沿途角站。調景嶺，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將軍澳 Line to 和頭南 All has Park。歡迎乘搭港鐵觀塘線。